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，但也特别血腥的话题。这场起义啊，它的背后是神秘的信仰，还有整个民族的屈辱感，它就是义和团运动。可以说啊，这件事是彻底改变了中国历史走向的一个关键节点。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你觉得法术能让你刀枪不入吗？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天方夜谭？但你敢信吗？就在100多年前，20世纪初的中国，就是这么一个听起来特别荒诞的想法，竟然真的点燃了一场席卷全国的大起义。好，那要搞明白这场起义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咱们就得把时间往前倒一倒，回到19世纪末。那个时候的中国啊，可以说真的是内外交困，压力山大。对，很多历史书上都管这段时间叫百年国耻。你想想看，几十年里头，那些外国列强是想打你就打你，想让你签什么不平等条约，你就得签。这种感觉，你说换了谁心里能好受？所以啊，一股深深的怨恨就在每个中国人的心里头悄悄地埋下了种子。咱们顺着这个时间线来看一下，感受一下当时那种一步步被逼到墙角的感觉。你看，1842年第一次鸦片战争打输了，然后呢，1895年甲午战争又输给了邻居日本。到了1898年，情况就更糟了，整个中国啊，基本上都被外国列强给划分成了所谓的势力范围。每一次失败，都像是在这个国家的伤口上又撒了一把盐，主权一点点被蚕食，那种屈辱感啊，真的是越来越强。这张图就更直观了，大家看看，英国、俄国、德国、日本、法国这些国家，基本上把中国当成一个大蛋糕，你一块我一块的就给分了。这个所谓的势力范围，说白了就是他们的经济殖民地。你想想，自己的家园被外人这么指手画脚，随便划分，这谁受得了啊？所以当时社会上那股不满的情绪啊，真的是已经到了一个快要爆炸的临界点了。那么有压力就必然有反抗，对吧？就在这种高压锅一样的环境下，一个组织或者说一个团体就冒了出来。他们选择用最直接、最暴力的方式来回应一切，他们就是义和拳。这个义和拳呢，就是后来西方人常说的义和团。它到底是个啥呢？其实它就是当时中国北方的一个民间秘密组织。你得知道，在那个年代的中国农村，这种秘密会社挺多的。特别是碰上天灾人祸，比如干旱呐、饥荒啊，老百姓活不下去了，这些组织就成了他们的精神寄托，也是他们抱团反抗的一个出口。而义和拳最特别的地方就在于，他们练拳还搞一些很神秘的仪式，然后就坚信自己练成了神功，洋人的枪炮都打不穿。那他们的想法是什么呢？说白了就4个字儿，简单粗暴。你看啊，他们的核心信念，第一，把所有他们嘴里的洋鬼子都赶出去；第二，跟西方有关的东西，比如教堂，信了教的中国人，通通都要毁掉；第三，也是最关键的一点，他们坚信自己练了神功，真的能刀枪不入。而做所有这些事情的最终目的就一个，恢复咱们中华的荣耀。为了把大家团结起来，他们还提出了一个特别响亮的口号，就是扶清灭洋。你听这口号，扶清就是支持清朝政府，灭洋就是消灭洋人。这就很有意思了，它清楚地表明，在运动一开始，义和团是把自己当成清政府的自己人，咱们一起联手去打共同的敌人，也就是那些外国侵略者。好了，有了信念，有了口号，人也越聚越多，这把火算是彻底烧起来了。很快啊，这场运动就迎来了它最激烈也是最富戏剧性的一个高潮。低点就在北京的市中心，目标就是那里的国际使馆区。时间来到1900年的夏天，北京的东郊民巷，也就是当时的外国使馆区，突然之间就被成千上万的义和团团民，甚至还有一部分清朝的军队给围得水泄不通。你想想那个场景，
使馆里头有来自好几个国家的外交官、士兵，还有普通的外国人，另外还有好几千名躲进去避难的中国教民，他们一下子就被困在了里面，跟外面的世界彻底断了联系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对比，你就知道当时的情况有多悬殊了。围墙里边，你看，总共也就400来个外国兵，保护着3000多名中国教民和一些外交官、平民。关键是他们的吃的、子弹都非常有限，可以说是每天都在生死线上挣扎。那围墙外边呢，是差不多2万名义和团团民，还有正规的清朝军队。他们人多势众，士气高涨，背后还有慈禧太后撑腰，那攻势简直是一波接一波，没完没了。这一下可捅了马蜂窝了。使馆被围困的消息一传出去，整个世界都震惊了。这些西方列强怎么可能坐视不管呢？很快，一支规模空前的国际联合部队就集结了起来。他们的目的很明确，用武力来解决这场危机。没错，这支部队就是我们在历史书上都学过的8国联军。你看看这阵容，英国、美国、日本、俄国、法国、德国、意大利、奥匈帝国，当时世界上最强的几个国家基本上都来了。这支超级联军的目标非常清晰，就3件事：第一，打进北京城；第二，把使馆里的人救出来；第三，彻底把义和团这场运动给摁下去。结果其实没有什么悬念，到了1990年的8月，8国联军就攻击了北京城。义和团那些所谓的刀枪不入，在洋枪洋炮面前根本不堪一击，抵抗很快就瓦解了。这样一场轰轰烈烈的起义，以一种非常残酷而且非常迅速的方式被镇压了下去，而中国的首都北京也第一次完全落入了外国军队的控制之中。打输了，那就要付出代价，而且是非常沉重的代价。清政府没办法，只能被迫签署了丧权辱国的辛丑条约。我们来看看这个条约有多苛刻。首先，赔款4亿5千万两白银，换算成今天的钱，那可是超过100亿美元呢。这笔钱要分很多年还清，简直是压在中国人身上的大山。其次，军事上允许外国军队直接在北京驻扎，就等于是把刀架在你脖子上了。然后还要惩罚，把那些支持过义和团的政府官员给处死，最后还得挨个跟这些国家赔礼道歉。你说这得有多屈辱？好，仗打完了，条约也签了。那么这场失败的起义到底给中国留下了什么呢？它的后续影响其实比战争本身要深远得多。咱们可以从3个层面来看。第一，清朝政府。这笔天文数字的赔款，对于本来就已经摇摇欲坠的大清王朝来说，简直是最后一根稻草。它的统治基础可以说是被彻底掏空了。第二，老百姓的思想。以前那种简单的、笼统的排外情绪，经过这件事儿，开始慢慢转变成一种更清晰的、现代的中国民族主义思想。大家开始思考，中国到底要怎么才能真正强大起来？那么第三，有了前2点的铺垫，历史的舞台就搭好了，就等着下一场大戏了。没错，这一切都为10几年后，也就是1911年那场彻底推翻皇帝制度的辛亥革命铺平了道路。所以啊，你看，虽然义和团这场运动从军事上讲是彻底失败了，但是它所点燃的那种不屈的愤怒，那种拼死反抗的精神并没有熄灭，这股力量反而被继承了下来，最终汇聚成了一股更强大的潮流，彻底重塑了中国的未来。那么讲到最后，这也给我们留下了一个特别值得思考的问题：一段关于屈辱的集体记忆，到底会怎么去塑造一个民族、一个国家的未来呢？这些历史的伤痕，它究竟会变成一个沉重的包袱，拖住我们前进的脚步，还是说它能转化成一种强大的动力，却推动我们不断的变革和向前走呢？这个问题值得我们每一个人去好好想一想。